女生有邀请一个异性来去约会的一个机会。什么东西？如果刚刚好是一对一的邀请到，就会意味着有一个男生落单。哇，好刺激哦！他的方式是送纸条是吧？秋怡是谁？秋怡一定是杨洋吧？没有意义。叫出来了，这个没什么怀疑的啊。对，妈呢？你画了个啥？骑马，羊骑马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明天有啥安排？那明天跟我出去玩吧，说定了。哇哦，明天跟我一起出去玩啊！写邀约卡，是不是写在一个礼物上了？你快下来。哎，他叫谁下来啊？现在就是我们的月月。这有点难，月月真的难。我有计划上去，你跟我一块去吗？什么？谁呀？啊？哇哦！好。哈哈哈。错。哈喽。哈喽。Hello， 这个衣服美耶。但他看着我们的表表情好搞笑，原来眼睛。他们俩现在在一起的氛围也很好哎。你这样扔不会把指甲？不会啊。不会那个啥吧？不会。哦，他一直在关心他，他真的很会关心女生哎。啊，心跳更新有了一些是吧？对，我没有。你在这给我演戏。来了，发现了，他们两个真的很开心哎，和施登在一起就是很开心。自己一个人待着可以吗？